今天用户打电话说有一个老海尔空调不要了，让我过来拆走。他说这个空调20多年了，看了照片以后直接给用户报价300，用户同意，现在过来拆卸。这个空调别看老，刚才试了一下，制冷都完全正常，一会儿把符给它收了。刚才把符灌死了以后，空调管太长了，太硬了，20多年了，直接拿角磨机切断了，卖废品。空调外机底下螺丝不锈钢的，这么多年了一点没生锈，当时海尔的做工还是不错的。看一下这个老式的边帽，边帽里边还带一个铜垫儿，紫铜的垫儿，即使角阀漏了也不会漏符啊，这就是以前的做工。现在的空调啊根本就没有这个小铜垫了啊，这一点都给省了。有这个铜垫角阀不会漏的。空调20多年一点也不缺符，也不漏符，铜管质量也好，只要不遗迹，啥事没有啊。安在这20多年没动了。看这室内机这么老，小状元呢，33的1匹半，整1匹半。那个时候还没有35的呢，就33的25的，012年出品的啊。这个管子也挺长的，4、5米吧，好像是原装都特别长。一会儿拆外机，主要是外机不好拆。现在空调已经拆完了，这个机器挺重的呀。外边是空调支架，支架是老式的啊，特别结实，带横梁的支架啊，20多年没生锈，防腐做的就是好啊。现在哪有带横梁的？不但没有横梁，架子的厚度也没有以前厚。外机头朝下拿上来了，老费劲了，床太小了，而且以前的空调都带减震垫儿。看这螺丝不锈钢的，20多年依然没生锈。拿手都能拧下来呀！我直接把架子嘎了个口拿上来的。这螺丝还能再使用，就这么牛逼。不锈钢的，应该是304的吧，206了早生锈了。一会儿把空调抬下去就完活了。看一下机器的参数，功率1390瓦，功率挺大的呀，正儿八经1匹半的呀。外机净质量39公斤呢，78斤，我说怎么这么重呢？拿都拿不动。生产日期01年6月份的，24年了，现在是24年10月份。看里面的铜管这么多年了，依然是紫色的，不像现在是黄色的，这个明显是紫色的，全是紫铜嘛，铜含量特别高，而且管壁还厚。这个是内外机连接管啊，这个管就没有那么紫了，就有点发黄。也是变硬了，但是管壁很厚啊，不会漏，不像现在的啊，这个内外接铜管也有漏的。大家知道为什么现在空调质量这么差了吗？就是因为在这儿，24、25年都不坏，谁去买新空调啊？现在是房子要重新装修才给它拆了，不要了，要不还得继续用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